今天安装一个背出管空调，咱们这样卡一下尺寸，就是管的中间到挂板，这个是 12.5 公分 12.5， 看到没有？接下来我们把挂板固定在活动板房上。固定这个挂板咱们用的是燕尾丝。我先在挂板的中间打一颗螺丝，然后用水平尺测一下水平，要做到左右两边都水平。在底部画一条水平线，然后取一个 12.5 公分，这个地方就是咱们测量的 12.5 公分。接下来画一个洞洞，开始钻孔，先斜着钻，把钻认进去。板房一共2层，把第2层打透。接下来把机器挂上，孔打得刚刚好，完美衔接，严丝合缝。背出管安装效果是最好看的。